大家好，上一讲我们讲到中日在东亚这样一个小的范围之内其实是一个袖珍版的两极格局，而且他们和这个全球范围内的两极格局中的两极也有一定的相似之处比如都是一个海洋国家和一个大陆国家在东亚这里，日本是一个海洋国家，中国是一个典型的大陆国家那么在全球范围内，美国它是一个海洋国家苏联它是一个大陆国家。那么我们知道在两极格局之中美苏争霸，从美苏的地理位置来看，这两极它们中间有两个夹缝一个夹缝叫大西洋，一个夹缝叫太平洋。那么在大西洋这个夹缝里面的主要的国际行为体毫无疑问就是欧洲那么在太平洋这个夹缝里呢，它的主要的这个国际行为体也毫无疑问就是中国和日本。那也就是说，这个整个世界的主要国际政治的行为体其实都集中在北纬25度到北纬45度之间。那这里就出现一个问题，我们前面讲结构现实主义也就是新现实主义，我们讲过这个整个国际社会的结构也就是它的硬实力的分配它决定国家的一个行为。那么我们发现欧洲它处于美国和苏联两大霸权中间它为了要保证自己生存为了保护自己的利益尤其是防范苏联当然同时也有摆脱这个美国控制的意思他们走向一个联合我们前面讲过从1951年到这个93年这个马斯特里赫特条约它生效这个欧盟成立的这个过程我们这里就不再重复。那中日为什么没有形成类似于欧盟一样的地区联合体呢？那有人说因为日本侵略过中国，那大家不要忘了德国它甚至还灭亡过法国它还轰炸过英国，它还占领过比利时，所以这个肯定不是它的原因也就是说这个硬实力的分配它决定了欧洲的行为，但是它没有决定东亚的行为。那新现实主义来看中日的关系是不是有这些问题它不能解决那我们从这个新自由主义的角度来看一看我们说中国和日本它是不是一个复合型相互依赖的关系希望大家还记得什么叫复合相互依赖首先中日之间它存在不存在多渠道的社会联系这个应该说还是存在的不管从这个贸易的角度还是政府间还是民间这个联系非常紧密，但是心理上的距离非常遥远。日本对中国的了解程度恐怕要远远高于中国对日本的了解程度，而且这是有传统的，这个传统甚至一直持续到现在比如说我们可以去看中国人拍的这个抗日的那种电视剧或者影视剧一个没有受过良好教育没有受过军事训练饿着肚子就用一把锄头这样的一个中国农民，他有可能就能消灭掉好多那种平均文化水平在初中以上受过严格的射击搏击训练，这个营养均衡野心勃勃这样的日本的军事人员看上去多过瘾说起来多自豪但是与此同时这又是多盲目又是多愚蠢的。我们的这个国民党的李宗仁他应该是曾经参加过徐州会战的我们可以看到他的在回忆录里面就写过日军受训练之精战斗力之强，举世罕有其匹且做事脚踏实地，一丝不苟，令人生畏而且在他的回忆录里面记载过大量的日军作战的这些细节我们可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读一读
就看一看这个跟我们这些不管是文艺作品还是我们这个很多臆想出来的日军的那种情况是不是一样。如果我们连这个正视我们当时不行这样一个态度都没有的话，那么我们恐怕谈不上去追赶。我们的这个大学生里面有多少人能够这个对日本的历史有一个大致的了解有多少人知道比如这个日本历史上赫赫有名的那些人物的生平比如织田信长，比如丰臣秀吉，这个德川家康德川庆喜等等这些人物有多少人能把他们的生平完整的这个描述出来恐怕没有。那么这个差距的存在，它其实不仅仅是一个比如说我去抽查几个中国学生，抽查几个日本学生，然后做这样一个实验的这样一个意义。更重要的是它背后反映出来的一个基本事实，就是人知我，我不知人那这个其实是很可怕的当然这是题外话，但是我们主要是要了解中日之间的心理差距其实非常之大。那么第二呢，中国和日本他们两国的国内问题和国际间问题，它这个界限模糊了吗？也就是说他们之间的低级政治问题和高级政治问题，他们的界限是不是模糊了呢？恐怕没有而且恰恰相反，恐怕高级政治的这个地位正在超越这个低级政治尤其是像这个比如东海的游戏田之争还有钓鱼岛问题还有这个日本对待历史的态度问题，那么这些都是属于比如说和主权和领土和国家安全相关的内容。那么第三点就不用说了，军事手段的地位肯定没有下降因为第三点它是第二点的一个延伸既然你们高级政治的问题还是占据主流，那么用军事手段来解决问题的可能性就没有消失。所以我们从新自由主义的角度来看，中日之间它恐怕不是一个这个复合相互依赖的这样一个关系所以我们前面讲到地区安全的时候，我们也知道它是一个这个冲突型的区域安全复合体，而且这个冲突它有可能还在升级所以只要这个军事手段它没有淡出双方解决问题的方法这样一个范畴，它永远不可能是一个复合型相互依赖的这样一个关系。那么我们再看欧盟那样的地方，比如法国和德国，它现在如果起了一定的冲突，他们会不会考虑用军事手段来解决恐怕绝对不会。那么他们中国和日本之间的关系，如果用建构主义的角度来看的话，恐怕就更加明显我们说过这个身份它决定利益利益它决定了行为。那么如果从建构主义的角度来看的话，中日之间的这个矛盾的根本点就在于双方的身份不同。我们前面曾经讲过，美国它有4重身份个体身份我们说美国是一个主权国家类属身份美国是一个资本主义国家这个角色身份美国它是世界霸主同时还有集体身份，它是一个西方国家。那么中国的这4种身份也没有问题比如个体身份，我们当然毫无疑问也是一个主权国家。那么类属身份呢，我们是一个社会主义国家我们实行社会主义公有制。角色身份呢，我们是一个正在崛起为全球大国的地区性大国。那么集体身份呢，我们当然是一个亚洲国家。那么政治上的集体身份，我们就永远和第三世界国家站在一起。问题出在日本。日本的个体身份，你说它是不是一个主权国家？那它如果是一个主权国家，那么这个主权的原则我们前面说过，对内最高，对外独立。
他对内是最高吗？他没有权利要求自己的公民参加战争，因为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他放弃了战争权。那对外是独立吗？我们前面讲过，二战之后美国单独占领了日本，他对外也不完全是独立的。所以他从这个政治的意义上来讲，他不能完全算是一个主权国家。那么他的个体角色就很难界定。那么说他的类属角色，日本是不是一个这个资本主义国家？有人说日本它当然是一个资本主义国家，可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日本它其实是一个企业社会。什么意思呢？就是政府来资助这些企业，然后企业实行终身聘用制。也就是说，这个员工进入企业之后，他终身属于这个企业的员工。那大家想一想，这样一来的话，是不是意味着社会福利的这样一个压力从政府转移到企业了？当然，同时企业它也收获了员工的忠心，绝对忠心耿耿，这辈子就在这儿干。那这个就有点类似于我们中国历史上的九品中正制。当然它只是这个针对一代人，而九品中正制是针对这个世世代代。但是他们都是从根本上限制了劳动力的流动。那请问哪个资本主义国家它是限制劳动力流动的？即使是像我们中国这样的社会主义国家，它为了保证劳动者的合法权益，它也是允许劳动者这个择业以及再择业的，它不限制劳动力的自由流动。所以它的这个类属角色，或者说叫做类属身份，这个恐怕也很难界定。那我们再看它的角色身份，也就是说，它这个国家是一个什么样的这个国家目标？这个恐怕还没有形成，因为不管日本它要实现什么样的国家目标，它的第一步要做的事情，就是摆脱美国对它的控制。只要美国还在，它不可能有一个这个集中所有的力量来实现某一种国家目标的可能性。所以这个我们中国会这个非常激烈的去反对日本参拜靖国神社。那个日本参拜靖国神社之后，最气愤的肯定是中国，但是最担忧的肯定是美国。因为中国你讨厌日本，你可以不跟他来往，但是美国是每天都要跟他碰面的。那美国有驻军在日本，那日本这种行为证明什么？他的民族主义心态已经复苏了，而且他非常想要成为一个这个地区性的正常国家，甚至像历史上那样去谋求一个全球性的正常国家。那大家想一想，美国作为日本的占领国，感觉到日本它的民族主义心态在日益膨胀，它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那么日本在美国的力量的笼罩之下，它同样也不会好受，因为它如果要摆脱美国，那就意味着告别了安全，有可能会失去实现国家目标的基础。但是如果它容忍美国对它的占领，那就意味着它告别了自由，那就这个同时告别了实现国家目标的氛围。所以留着美国有安全没自由，摆脱美国有自由没安全，都不利于他实现自己的国家目标。那么他的国家目标在没有成型也没有实现基础的情况之下，怎么来确定他的角色身份？这又是一个难题。那么集体身份呢？我们说日本它是不是一个亚洲国家？那这个从地理上来讲是没有问题的，它是一个这个非常纯正的东亚国家，但是心理上就未必了。我们知道日本在明治维新的时候，这个福泽谕吉的脱亚入欧论
那是深入到日本这十几代人的骨血当中的。叫做与其坐待邻邦之兴盛，与之共兴亚洲，敦若脱其航武，与西洋文明国共进退。他甚至特意为此改良人种。他认为自己是一个欧洲国家。其实其他国家也认为日本是一个西方国家。起码从心理上是这样的。比如我们中国这个一说就是欧美日本等国家怎么样怎么样，我们已经习惯于把它放在西方国家那一堆里了。日本他自己也认为自己是一个西方国家。但是西方国家认为日本是一个东方国家。所以他的这个集体身份也出现了心理上和地理上的一个冲突。那么你的个体身份类属身份、角色身份、集体身份通通不明。那你这样一个身份不明、这个意图不明的国家，和中国这样一个身份明确、这个蓬勃发展的国家，那么他们之间形成的这个真正意义上的共同利益就非常有限。所以他们身份的差异也是他们这个不能形成这个利益基础，形成一个友好基础的根本原因。那这是从建构主义的视角。所以我们现在大致能够理解为什么中日的关系这个用4个字来概括叫做格格不入。更何况这中间还有一个美国。那么在冷战之后其实这个中美关系它是涵盖了中日关系的。我们谈中美关系就不得不谈中日关系。同样我们谈中日关系也离不开美国这样一个庞然大物。那么中美关系又包括哪些内容呢？我们下一讲再见，谢谢大家。